不管是人事啊，或者是广告费、文宣费用，或办活动都需要经费。嗯，大概很难说算计拢免开支，这是有可能。啊，但是我感觉真吊诡，一个现象，就是你看去年民进党选了无好，对。啊，看即摆状况，看起来敢讲去年国民党其实东山较无通开，较无钱，结果就选了较袂歹。嗯。我安尼意思就是讲吼，钱这个物件是双面刃。即摆咱进入了有政治献金法相关规范。嗯。所以只要在合理合法的范围里面去运作就好了。今天会出现这个问题，主要是因为韩国瑜自我标榜太高了。嗯，如果今天有政治献金法相关规范，你就开户收受政治献金。嗯，你满面功像台北有一个市长，他就要去抵押房子，这个都不用。嗯，你拢给走哎。韩国瑜嘛是赶快，你情势不好来募款，情势好募款容易一点。嗯，你就是叫 K 刚来，不会等下去标举工地的给他捞霸崩，要矿泉水。嗯。如果不是自我标举过高的话，那么接受企业界朋友的捐款，嗯，是主席介绍朋友捐款给你，嗯，如果是合法申报的话，就没有什么不可告人之处。没有错，嗯，那现在会有这种情况，其实就一个调，我刚刚在录影之前呢，我在笑说吴敦义主席的回答其实是很高招啊，嗯，里外看我来对哈，当然我现在来内情环节，600、800、4000，我通通不知道，嗯，可是那个话听起来就是像这样讲说，我的金价我叫人。关钱给你啊！我无经手，我没有经手啦，我这钱我嘛唔知啦。但你家己知影，你有提钱嘛？嗯，对不？我给你点一下吼，你卖想讲你老爸本家矿泉水的酸的点。嗯，我都听起来就是这种感觉，所以我刚刚在笑的意思就是这样子。所以这场戏吼，因为钱这件事情是不是让韩的这个从神坛走下来？嗯，以爷庶民打权贵爷这个形象，他本来要区隔。嗯他炮打党中央，频频都是蓝军。他为什么说他要怎么样去挑战郭台铭？逼急逼美鬼嘛，所以用庶民对权贵。可是如果这个钱的事情，这个疮疤被挖下去，他可能这个神的形象就破了。我也看起来了。现况的民调，身为高雄市长，他有市民的期待，我没有办法参加。好，现在现况的民调，我没有办法参加。那第四，如果中央党部跟中常会有其他方式，需要韩国瑜来做各种安排，甚至民调等等予以尊重。那韩国瑜今天上午被追问，吴韩会之后是否会表态选总统？他说下午就知道。好，大概重点还是这四，重点其实是第三个啦，第三个跟第四个。现况的民调，身为高雄市长，他有市民的期待，没有办法参加。那如果中央党部跟中常会有其他方式，需要韩国瑜来做各种安排，甚至民调等等，他予以尊重。这很矛盾啊！我听不懂他在讲什么。他为什么又说什么中央党部的安排的民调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完全被动啊！就是说，你也没赶快走，不会主动啦。你不能要我把我摆下去被动，我同意啦。你不能要我去领表征召，这样主动的方式啦。但是对于被动的方式呢？哦，这是重要的事情，尊重无关啊，一律尊重。予以尊重的意思，那尊重意思是有接受吗？接受啦。接受把我放进这个机制，接受，我绝对没有主动哦。哦哦哦，可是不主动了。前提是接受被动了。我要是第一名啊，你如果把我放进去，你又是第二名的话，你说这个结果，你等于就是侮辱的韩国瑜啊。嗯，那这样子，到时候他怎么去面对这个也是很矛盾啊。你说我尊重党部的安排，是你今天你说我现在是最高，所以我要把你放进来。所以我是被动的，你要怎么安排我都随你。那结论要是韩国瑜是第一名嘛？对。可是如果你放进来之后，韩国瑜又不是第一名，那到时候你想韩国瑜那个脸可以拉得下来吗？这个我觉得还好，就是现状底下做的民调，韩国瑜确实是第一名，所以把他放进来。然后因为支持者有这样的一个呼声嘛，如果不把他放进来的话，支持者会。可能会到中央党部面前闹啊等等之类的。可是如果之后韩国瑜真的不是第一名的话，我相信他会去支持这个初选里面第一名的候选人。然后另外一个我注意到他里面讲的嘛，就是说他好像有提到说高雄目前的民调他没有办法，就是说什么离开高雄啊什么的，意思是不是说他对高雄的民意不赞成他走的人数是多的、啊，意思是说他是不是对于高雄的民意其实是有做过一番调查的，所以他现在可能就是说他在这个过程里面看高雄市民是不是接受，郭用启明无希望我走，有可能目前为止还没有心理准备接受，但是呢，中央叫我爱去算，我就会去算。
尊重了，被动了，尊重被动，其实我觉得这没有新意了。他刚刚的第三点就是说，意思是说现况的那个民调不能参加，指的是初选制度，他不参加。嗯嗯。你中央党部要调什么东西？调什么东西？我尊重。其实跟前面讲都一样。都一样。还是两个东西。其实高雄市民目前超过半数是希望他可以好好做事情。对对。那但是如果党你帮我瞧好了，做了一个东西我赢了，我只好承担这个责任。啊，就是爱算嘛。嗯。啊，就是爱算。就是要被动的让中央党部把它调成爱，让他去选，嗯，就是唯一选项，就应该是这样子了。因为他的基调其实都没有改变，没有改变，还是一样，因为他怕89万个投票给他的人，嗯，到时候反扑嘛，对，那他要选总统还是需要靠这些89万的人嘛，嗯，所以呢，这个呢之前的基调其实都一致，是什么意思？我愿意担负起责任，嗯，但是我对高雄也有责任，所以呢，我就不主动选啦，但是你搞我，你硬搞我咖喱比，我民调丢一。这是中央征召我啊，我不得不接受，跟我没有关系，不是我主动对不起高雄市民，他的基调就是这样没有变，只是今天走一个流程这样而已。啊，所以那啊，现在啊，赵新公伊第一名啊，结果去算的时候，伊是市长未死未死，伊未死。不会、哦、因为是我是被动被征召的嘛，对不对？而且过去那个晚上八点喝咖啡后来去选总统的那个说要做好做满的朱立伦，嗯，他也没有辞新北市市长啊，那我为什么要辞新北市市长呢？所以韩国瑜的基调都一致，啊，那一旦算掉总统起定外包算吗？要，一定要补选。哎，他如果选总统的话，你只能当总统啊，你不能说再当。最好是两个都一起做了，最好两个一起做了。什么意思？又当总统又当市长。谁当市长？韩国瑜啊。闹玻璃。我说韩粉希望这样啦，这个梦是这个样。晚间10点，敬请锁定，朕知道了。